透过生死才会明白健康的重要，透过得失才是会明白淡泊的重要。做一个简单真实的自己，醒来便是活着的最美好状态。任何事情总有答案，与其烦恼不如顺其自然，别等到无能为力才选择顺其自然，莫因为心无所事才被迫随遇而安，不必羡慕别人，顺其自然过好自己的生活才是真正的幸福。万物皆不完美，人生总有缺憾，人生快乐不在繁华热闹中，而在内心宁静里。不论有多少的委屈，多么的难受，最终能治愈自己的还是自己。别人也许给到了你安慰，却永远不知道你心底是多么的万箭穿心。微笑不是优雅，是真诚。人生不是脆弱，是坚韧。付出不是强求，是快乐。情谊不是孤单，是相守。财富不是金钱，是知足。失败不是消沉，是淡然。智慧不是理智，是超然。生活不是攀比，是自赏。幸福不是享受，是智慧。热爱生活，接受自我，洒脱快活。推荐关注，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